好，資訊。台南市調查處人員開車來到南區的巷弄內底，抓到白色轎車內底假賣載原料甲設備的嫌犯，擱入去到鐵皮厝工廠內面查扣毒品，一桶一桶的桶仔內面裝的攏是甲基麻黃鹼溶液半成品，也擱有二級毒品甲基安非他命，當中也擱做成感冒藥啊，市價超過1.5億。該集團為掩人耳目，刻意租用位置偏遠、道路狹小、方便觀察周圍環境的獨棟鐵皮農舍，作為製毒工廠。台南市調查處去年10月份接到證據，組成專案小組，鎖定目標，展開追查，探到主嫌地姓男子準備離開工廠的時陣，抓到司機圍捕，為着閃避追查，地嫌也擱會統一保管共犯手機啊，並關機，製造通信斷點。這個主嫌年僅26歲，那他技術非常的純熟，所以他這次所預備準備的原料器具都相當的豐富。各位可以看到，我們查獲的麻黃鹼數量其實高達成品就有80公斤，那液態麻黃鹼的部分有47桶，4176公斤。這個數量，那如果製成安非他命成品的話，估計可製成75公斤的安非他命成品，那這批數量足供75000人次做吸食。專案以違反毒品危害防治條例移送台南地檢署偵辦，佇咧今年4月份起訴。這個製毒原料甲設備數量相當龐大，好佳在無勞力市民，也毋過會繼續追查相關來源，避免對社會安全造成危害。台南新聞社懷從報道。